好朋友早安，今天是2022年3月25日星期五。前几天在台中高工校友总会看到黄敬雄老师又上传了一些台湾的俗语，而且这次是黄敬雄老师亲自讲的哦。现在就让荣翔来借花献佛一下。苏卡顿地牛汤牛汤铁崩铁崩高不异乡，小山路吧，灯头白日，白声无味，铁车路吧，为你探天，冤家娘妻，风声暴影，掠牛走壁，软土深骨，心光火刀。金书看板，起心多命，汤水无知，强强的多，歪果是错，大输大意，砍头砍面，无义无事，无腰无筋，无人无呢，他来手来。低卡半身，假身假胆，无站无站，三家两体，年久未深，乌龙蛇刀，有空无出。台湾囡仔袂使表念台语，黄敬雄老师念了又搁练动，又搁中开十足，值得咱大家学习。最后祝好朋友身体健康，家庭幸福美满，拜拜。